到了高中才第一次穿上短裙的 Miso， 她竟然要尝试前所未有的性感形象，利落造型即将首度大公开喽！ Miso 来喽！欢迎 Miso！ 一生见的们，你好 ，Miso！差太多了吧！哎，天哪，也差太多了吧！哎，你怎么变走街变身为成熟辣妹？我有没有看错呀？你这是真的是你吗？哎呦，天哪，怎么完全变了一个人，真的啊！对啊，喜不喜欢自己这样的新打扮？哎，性感。哎，大牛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不，就是他之前以三个来讲，他是最普通的一个，哎，所以呢，变化的空间啊比较大，你知道吗？现在你觉得怎么样？哦，差好多经验。Surprise！ 选一号的是谁？是大牛哥。哎呀，大牛也是选一号。上次新闻有报道说，一个男人每天要看五个女孩子，哦，漂亮的女孩子，这样才能延年益寿。哇，真的假的？女人呢？我们女人呢？大牛，我可能活不久了。你在说什么？大家一起死。好了好了，这是我们一号，好吧，就这边站着就好了。哎呦，差很多。已经变身辣妹的 Miso 跟改造前是不是差很多呢？到底今天的冠军是不是他呀？可爱的小韩只是国中生而已，到底他会被改造成什么样子呢？来听听造型师的意见吧。在服装在肢体上面可能就是展现比较小性感，可能会有裸露乳沟之类的，稍微会在他的眼妆上面比较重一点，以流行的趋势有一点 smoking 的方式去表现他的眼妆的效果。还在就读国中的小韩竟然要小露乳沟，哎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超可爱美女的性感初体验即将登场咯，一起来欢迎小韩来喽。欢迎小韩。鞋还不太会穿，走起来呀！对我来说，林志玲算什么？我爱台妹。哇哦，小韩果然是潜力无穷啊！国中生变成为甜美辣妹了，真叫人不敢相信哎！裙子太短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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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没有，不是裙子太短，是安全裤太长。对呀，怎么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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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真的是被我讲的中了，真的中高级啊！换一个，好漂亮哦！一山还有一山高哎，一号出来一下，那二号更是，怎么会？应该自己很喜欢这个打扮才对。觉得怎么样？这样的女生在外面遇到你，应该会开把吧？我举二号。像话这么快就换人了，真是。看得出来，她原本是可爱娇小的小韩吗？变身辣妹的她，冠军会被她抱走吗？个性像男生的乌龟才十五岁，她会被改造成什么样子呢？听听造型师的建议吧。想让她打扮出像安室这样，让她穿点衬衫低胸一点点，然后可能会有吊带袜的东西。有一点是大地上大地色系的烟熏，来呈现让她的本身表现出有一点日系、有一点性感的方式。拥有天使脸孔魔鬼身材的乌龟，真的可以打破男人婆的形象，成功变身为火辣歌姬安室奈美惠吗？一起来看看乌龟来喽！欢迎乌龟！耶耶耶！还是谁选称号？超有气势的，真的，而且他很害
害羞，现在还有自信哦。对啊，对啊，他也对，要对自己有自信嘛。对，你现在就是一个大明星啊。他那个五官眸子算是漂亮。是，再自我介绍一次，但是把你的那个魅力拿出来。开始自我介绍，嗨。Hello， 我叫乌龟。是他。还是一样，没变。太猛了吧！原本像男生的乌龟，竟然变身成性感辣妹，这个造型太让人喷鼻血喽！这是一号、二号、三号，走个台步先，一号 go。差好大！一号好艳丽哦！哦呀，啊，是我们的一号、二号 mini pin。注意看他走高跟鞋的时候，像在滑雪橇。鞋子太大了。三号，哎呦，三号是乌龟，非常性感。三号穿好像穿溜冰鞋，滑好快。乌龟出头天。哎呦，乌龟出头天呐，就是出龟。出龟壳。出龟壳，是。师傅美女大变身，帅。今天的评审团是我们现场50位男大生，先来听听看他们有什么看法吧。马上来看看，了解一下我们这个男生的准备选谁啊？好，这位眼睛真的很大的一号，一号，看吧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很漂亮，傻爱上他了，你傻啦？你傻笑我妹妹？瞎话吗？阿仔，你要选几号？我选三号吧。三号？为什么？很想让他用鞭子打你。没有。鞭我。就感觉变很多。啊？感觉变很多。都变了啊！高反差。改造过后的三位美少女都让人惊艳，到底谁会成为今天的冠军呢？哦，要投票喽！投票开始了，现场50位男大生投票给三位改造成功的美眉，到底谁会成为冠军呢？快来看看票数吧。从三号看一下，好吧，向后转。乌龟得几票？4。小韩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票。来，向后转。Miso。刚谁选中了？一号，如果要鸟哥是吗？是。其他答错。他们在前，我得了脸皮。我再一次谢谢他们啊，希望他们唱片大卖。谢谢。下周同时间继续回答吧。我猜。